兄弟们啊，期待一下意大利炮啊，看一下能不能成功把它吸进去。今天又出来为民除害啊，然后第一窝在这个阿姨家的3楼的窗户外面。等一下我们去看一下。好，哎这，你看，这边可以看见。我们要先喷药。你看这啊，你进去。阿姨胆子有点大，在这里啊。这个阿姨求助啊，一个蜂窝在那个窗户上面，这个简单啊。可以啊，你放着，我们来搬。就放这边。没事 ，OK。小本。哦。听说最近去找组队的人了。没有。啊，找到了没有？找到了没有？这几天找到没有？这几天在家发呆生锈哦。是不是要想着下一步怎么会？啊，怎么会？要怎么会？我问你呢，什么插翅难飞，飞不了，又得回来，啊？肯定的。然后刚才找了一圈，这个没地方绑安全绳啊，你等下在后面拉着我啊。支付宝到账110元。谁转的？你们贴一辆就收钱了？我不知道，哪来的钱？贴一辆就收钱了。看热闹的好多啊，叫他们进去，安全一点啊！那边窗户关起来，刚才想用那个抄网啊去捞它，然后它那个底座接触上面的面积太大了，捞不进去，所以说只能捅掉啊。蜂蛹啊，全部捅完了，给它扫一下。哎，我自己来哈，谢谢你们了。没事啊，兄弟们，第二个啊，这个位置这个好大，在他们这个4楼还没装修，小黄药有这个个头已经算大了。今天给大家表演个吸尘器吸马蜂啊！前2年买了一个那个吸那个蜜蜂的，不是没吸进去啊。然后今天买一个大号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像意大利炮一样，超大型的。然后这种吸力是很强啊。这个功能是从这个位置吸进去啊，从这个口子吸进去。然后它这里面有一个粉碎的功能。就是把它搅碎啊，打成碎末，然后从这边出来，这边进去，这边出来了就变碎啊。好，我们试一下效果啊，看这个效果去除马蜂窝怎么样啊？准备开干啊！兄弟们啊，期待一下意大利炮啊！看一下能不能成功把它吸进去。开机，把单位调到最大啊！
等一下倒出来给大伙看看啊。你先接着。好，我来。今天这窝哈不用杀虫剂，全部用这个，全部给它洗干净啊。继续洗。兄弟们啊，下来了。然后大家看一下这个成果啊，我那个倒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兄弟们看一下，我倒出来啊。哎，这个可以当肥料啊！我的麻烦兄弟呀、手都抖了。我的麻烦兄弟，效果好不好？全部变成粉末了啊，完美，非常的完美。给阿姨当肥料啊！这个粉丝求助，你奶奶现在怎么样？好了，好了，被蛰几下？他说蛰了好几十，蛰了几十下了，围着公鸡呢。蛰了几十下。哦，看到了，在那个位置啊，然后就一个人的高度，这窝好高。泡的啊，哦，那我的衣服都给搞没了，刚才那一窝搞完了衣服我都忘记拿了，那这一窝你们去吧。我走的时候，我都看没有啊，你放在哪里我都不知道。走，你们去搞啊！你跟那个东北老妹去搞啊！好。你又看到小米粉啊？这个叫贼不走空，走去看看。走。哦，粉是假的，粉是假的，墙角大胆哇，是不是？我还相信啊！啊，兄弟们，就看看，兄弟们看看，哇，相信啊，粉是假的。后面还有吗？有喂，呀，我在眼里。兄弟们看看，相信啊，小蜜蜂啊，温的。去给他说了。小蜜蜂，你们家的？我们家的不是，我们家没这个东西。哎呀，哇哈，哇哈，哎呦，更多的人啊，这哎呦，你这这个头，你讲个蛋啊多亏我啊！哦，以后不要打不，行啊，不死去呢，很多。哦，阿姨，我今天帮你报仇啊！报仇。这个，星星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等一下，他都用出来了。完美，完美。还可以呀、兄弟们，来给大家看看啊！哇哈，哇哈，兄弟们，哇哈，来，我给奶奶看一下啊！哦喂，个天气呀！奶奶来，过来看一下。他不敢看。大臂造成，大臂造成。那个是什么？那个是蜂蛹。哦，蜂蛹。这么大只，这就是虎头蜂嘛，是不是？这不是虎头蜂，这是小马蜂啊，这是小马蜂。哦，那个就是蜂蛹。对，那么小。这一窝蜜蜂啊，毛巢蜜，看到没有？好，那这边啊。留着哈，留着。留着。
然后我刚才那个衣服放在上一家那边，我现在赶过去拿一下。然后小芬，这个时候在这边处理回风啊，因为这个奶奶要住在家里，这个回风要给她处理干净一点啊。这个房子漂亮，这个房子漂亮。你都准备好了？准备了些什么东西？比我们专业。这个铁棍干嘛用的？不知道，我上面乱拿这个。准备了个铁棍，然后还有一个铲子，还有这个，还有那个杀虫剂胶带，还有这个洗碗的，然后还有这个麻袋啊。要不然我们那个衣服借给你，你去。我看你比我们专业。没，我这个是换那个消防，他说用这个才行。哦，我有玩过。小卡拉米，小老妹，别跑出来太多了哈。啊？我说别跑出来太多了哈。啊，知道了。你要保证我的安全啊。别玩洞口喷啊。啊，我知道了。别往我身上飞啊！下来了啊，小卡拉米呀！哇，当还大猪呀了，为嘛呢？再小也是肉啊！是虫。哎呀，大家啊，走。赶紧啊！对，举手之劳。赶紧好，有请求助人。得嘞，不吐不？啊？那个图，吐了哈。我给你图，谁这个没谁要看？最后一窝啊，我妈求助。家里也有一窝。哎，天天都来吃米粉。在这个我天天都在，天天都用这个，天天都用那个打。用这个打，一天打了10来斤。我那上面也有一窝，天天都来打。最后一个求助啊，自己家里的啊，直接喷药搞它。展示一下，展示一下。好，拿下来了啊！最后一窝啊，小欢角，把我这个上面蜜蜂都给它打跑了。然后现在要采龙眼嘛，所以说留在上面也不安全啊。今天给它割掉，这一窝还可以啊。现在下去太冷。看一下啊，今天的收获。哎呀，大师你也来了，大师来了，大师来了，又搞了这么多，啊，现在搞完了啊，然后全身都湿了，啊，今天又是为民除害的一天啊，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慢慢点个赞啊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